转眼，《前任三》已经上映18天了。截止发稿前，它的累积票房已经突破17亿，浩浩荡荡往20亿继续前进。然而，相比不俗的票房成绩，《前任三》在口碑上却差强人意。豆瓣评分不仅跌至 5.8， 超过 33% 的网友选择给他打了1到2星。甚至还有网友表示，《前任三》剧情已经烂到给一分都是多余。那为何评分不高的《前任三》却有着超高的票房，甚至还赶超了冯小刚的《芳华》，成为了目前贺岁档的票房冠军呢？其实道理很简单，一是《前任三》这次营销推广做得好，二就是他戳中了《前任》这个寻常却不普通的关键属性。毕竟谁还没几个该死又忘不了的前任呢？当然前任虽有，但对于很多已经有了现任，尤其是现任已经升级成为老婆的男同胞来说，这是个不能提及的过往。然而男演员陈小春却是个例外。别看陈小春可能在颜值上并不属于国民老公的范畴，甚至暴躁的性格也不属于大众情人那款，但他在认识应采儿之前还是有过好几任绯闻女友的，与女歌手车婉婉以及如今单身带娃的张柏芝的感情更是已经被实锤。值得一提的是，在近日，山鸡哥更是在节目中被主持人不怀好意地提问了关于前女友哪点比应采儿好的问题。当真，毫不夸张地说，这道题绝对是道送命题，难度丝毫不逊色于女友跟妈妈掉水里，你先救谁，这道千古难题。然而，就在网友紧张坐等陈小春下一秒，山鸡哥附体怒对主持人搞事情时，万万没想到的，小春哥竟然回答了，他十分傲娇地表示，会讲广东话比他好。哎姆冲这回答都不得不赞一句陈小春，难怪既能演好霸气的山鸡，也能演好多情的韦小宝，这情商真心杠杠的。而这答案也是没毛病到让主持人也无法挑错，毕竟出生在台湾，自小在美国长大的应采儿的确不擅长讲广东话。不过走心说，就算陈小春在节目中被这问题难倒了，或者回答得不好，在吃瓜群众眼中或许会被怀疑是否对前任恋恋不忘，但对于身为他妻子的应采儿来说却是诺托马特。作为陈小春的枕边人，除却他的父母，可以说应采儿是最了解他的人。更重要的是，陈小春的爱以及为人早已让他不需要去猜疑这个男人的心。因此别说这次提及前任的话题，早前陈小春还两度公开为张柏芝这个前任怒对陈冠希、谢霆锋不够男人，他都不在乎，甚至还力挺丈夫。而陈小春与应采儿的相处模式更是说明了女人的大度从来都建立在男人的态度上，反之亦然。所以别总说自己的爱人有多么不好还不相信你，不如想想自己的态度行为是不是有什么不当的。互勉特别声明，以上文章内容仅代表作者本人观点，不代表新浪看点观点或立场。如有关于作品内容、版权或其他问题，请于作品发布后的30日内与新浪看点联系。